今天我们讲的出笼睡赵太后，是大家在中学的时候已经学过的一篇文章。我们再重读这篇文章，那么主要想结合这篇文章来讨论一下，在阅读传世典籍的时候，应该注意到地下出土文献。因为我们知道，今天我们看到的传世文献，最早也是宋刻本，但是从宋再往前推，比方说战国时期的文献已经有1000多年的时间了。在这1000多年当中，这个典籍法发生了哪些改变？仅仅依靠传世文献，我们已经不得而知了。所以这个时候，假如有战国或者汉代出土的文献，那么对我们回过头来看传世文献会有很大的帮助。因为传世文献地下出土文献埋在地下，没有经过后人的辗转传抄，更没有经过后人的肆意篡改，因此作为文献的可靠性就更强。今天我们讲的这个出笼睡赵太后，选自《战国策》的赵策4。我们先简单的说明一下《战国策》这本书，特别是说明一下它产生的背景和特点。在战国时期，各个诸侯国独占一方，这是大家都很熟悉的割据称雄。这样呢，整个中原地区就有春秋时期的争霸战争，演变为兼并战争了，更为残酷的兼并战争了。所以当时各个诸侯国实际上都面临着或者是被人兼并，或者是兼并别人。如果是在这个夹缝当中求生存，那也是权宜之计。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各国的君主那么都企图能够一统天下，都企图能够兼并别人，而不是被人兼并。所以在这样一个时期，大家在中学历史课里面学到过，的的确确是一个旧的秩序被完全颠覆，而新的秩序又没有建立起来。所以在某种程度上，跟我们今天所面临的现实有某种相似之处。就整个社会完全无序化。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各个诸侯国内部争权夺利的斗争也相当的残酷激烈。所以我们看战国时期，那么对各个诸侯国而言，都有内外两种矛盾同时交织这样一种特点。所以王夫之在读《通鉴论》里面用一句话概括了战国时期的特点，就是古今一大变革之会。会就是交汇的意思，汇聚的意思。所以我们今天面临的也是古今一大变革之会。正是在这种特殊的形势格局和社会环境下，促使一大批游说之士应运而生。那么这些游说之士凭借自己的智慧、谋略和三寸不烂之舌，也就是他们的语言才华
游走于各诸侯国之间，为不同的诸侯国和政治利益集团服务。在当时他们可以称得上是这个翻手为云，覆手为雨。当时的游说之士大体上，那么他们的谋略被分为这个合纵和连横两派，这是大家都熟知的，所以我们在这里不多说。那么我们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些人在当时的国际政治舞台上起到了相当重要的作用。在《战国策》里面记载，苏秦合纵成功之后，秦不敢溃兵于关中27年。也就是说，正是苏秦提出的合纵谋略，使得当时的国际社会就出现了短暂的和平时期。对战国纵横之势的这个概括，我认为南朝刘勰在《文心雕龙》的论说篇里面有一句话，非常这个讲得非常恰切。他说，在这些纵横之势是一人之变，重于九鼎之宝。凭借一个人的口才，他们就可以对一个国家的政治局势、政治面貌，对若干个国家，甚至对当时整个的战国时期，都起到相当重要的作用。三寸之舌，强于百万之师。那么苏秦的合纵之策，致使秦兵不敢溃兵于关中27年，正是三寸之舌，强于百万之师的生动写照。对战国时期这个纵横家的三寸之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酣畅淋漓的描写。纵横家都特别善于在游说的时候抓住要害，鞭辟入里，遍离横肆，气势磅礴。那么也有的学者具体的分析他们在进言的时候，在游说的时候的语言特征，就是或旁征博引、挑逢旅行，或巧设圈套、迂回曲折，或危言耸听、故作惊人之语。这些都是对《战国策》里面所表现出来的纵横之势的语言才能的，或者说他们的游说技巧的一个描述。这些纵横之势的言论在战国末期就被编成各种小册子，在社会上广为流传。史书里面记述这样的小册子有很多，比方说像国策、国事短长、事语长书、休书，休书便是长书。等等。也就是说，当时这个游说实际上成为一门热门职业，所以应运而生了很多的这样的小这个教材。这些书可以说是当时供人们观览借鉴之用的。到了西汉末年，著名的学者刘向就把这些小册子汇编在一起，把这些文献汇编在一起。他认为这些这个小册子
实际上都是战国时由士辅所用之国为之策谋的，因此就定名为战国策。这是战国策得名之由来啊，以为战国时由士辅所用之国为之策谋，这是刘向自己解说定名为战国策的缘由。战国策一共是33卷，分为12国，也就是东周、西周、秦、齐、楚、赵、韩、魏、韩、燕、宋、魏和中山这12国。有的同学说，这里怎么会东周和西周跟秦、齐、楚、赵这些国家并列呢？大家注意，这里的东周、西周不是我们一般概念上的这个三代之周，这个西周是周考王封他的一个儿子，在现在洛阳这个地方营造城邑，在洛阳的附近给他一块封地，那么定名为西周桓公。这个桓公把去世以后，威公继位。这个威公去世以后，由他的儿子穆公继位。那么到了这个穆公呢，又把他的儿子封在现在河南巩县附近。这个封地跟原来这个城东周西周城呢，这个相对方位是在它的东边，所以称为东周。所以这实际上是周王室分出来的两块封地建立的一个小国。在战国策里面我们看到这个东周和西周还经常打仗，经常发生战争。好，这是战国时期的形势图，大家看一下，这个周的位置就在现在洛阳，河南洛阳。中原地区自北往南有燕、齐、赵、魏、韩，长江以南是长江中下游地区是为楚国所据，关西是关外是这个秦国的领地，这样构成这个所谓的战国七雄。后面同学能看清楚吗？大家课下可以根据这个课件自己认真的观察一下战国时期的形势图。战国策成书之后，我们知道刘向生活在东汉，西汉末东汉初，到了东汉，高佑就给战国策这本书做了注，这是历史上第一个给战国策做注的人。而到了北宋呢，这本战国策就是由刘向校录、高佑作注的战国策全部散失了。所以北宋的学者曾巩做了艰苦的努力，经过努力搜求，恢复了33篇之数。比如说从东汉一直到北宋，中间出现了将近1000年的空白，我们不知道战国策是怎么流传的。这本书重现于世，是到了北宋，曾巩经过重新搜求，自己重新编定而成书的。到了南宋，有两位学者对《战国策》这本书感兴趣，
做了很多工作，一位是姚红，一位是鲍彪。姚红主要做的工作是仿求善本加以校订，并且出资重新这个刻战国策。应该说这就是流传到今天最早的一个刊本。南宋鲍彪所刊的战国策一共是10卷。鲍彪所做的工作包括调整策文的次序。我们知道战国策是由一个一个的小故事组成的，那么这个每个故事的先后顺序鲍彪根据他的理解做了调整，对本文当中他认为讹误的地方也做了校改，包括改字，也包括增删。好，这是南宋姚红和鲍彪两位对战国策这个文本这个文献所做的工作。到了元代，这个吴师道刊刻了战国策校注10卷。他采用的底本是鲍彪的注本。吴师道刊刻的这个战国策，那么在历史上地位也很比较重要。清代的嘉庆8年，也就是公元1803年，清代著名学者黄丕烈根据姚红的本子又重刻了战国策。对，比方说看四部丛刊，那么我们知道里面用的是这个吴师道的，我们就知道它的底本是黄丕烈的本子。对不起，是这个鲍彪的本子。而这个黄丕烈重刊的这个采用的底本是姚红的底本。这个黄丕烈不仅重刻，他还写了战国策札记3卷，很详细的列出了鲍本、吴本的这个和姚本之间的异同。另外他还参考这个《史记》等书，对姚本的本文做了诸多的校订。另外对《战国策》这本书做出重要贡献的是清代的大学者王念孙，他在《读书杂志》里面有专门的《战国策》杂志3卷。我想大家在大学期间应该去读一下王念孙的《读书杂志》。王念孙所校刊的古书结论为后代学者所推崇。为什么会这样？我想今天我们在读《战国策》的这篇文章的时候，大家可以认真体会一下。在这个王念孙的研究当中，他充分利用了他的在小学方面的深厚功底，就是在文字音韵训诂方面的功底，对这个今本战国策的文字讹误之处做出了很多卓越的校正。